4月13日，59岁的歌手赵传在社交平台晒出了一组自己的近照，并配文通告开跑。从照片中可以看出，赵传身穿深蓝色牛仔外套出镜，内搭白色上衣，下身搭配牛仔裤，戴着鸭舌帽，整体的打扮非常低调。他皮肤看起来白皙，但脸上皱纹却很多，额头和眼角皱纹更是非常明显，十分显老态。但他整体的精气神还是很好的。赵传于1987年作为歌手出道，他发表的第一张专辑是《我很丑，可是我很温柔》，同名歌曲也获得了很多观众的喜爱。此后他发表了专辑《我是一只小小鸟》，同名歌曲也获得了观众广为传唱。此后他还相继发表了专辑《当初应该爱你》《勇敢一点》《音乐武侠》等，都获得了很好的成绩。赵传最近正在准备专辑和演唱会，他对待自己喜爱的事业一直很用心，想要把更多好听的歌曲带给观众。这张新专辑也是赵传时隔许久发布的，很多影迷都对新专辑期待不已。他此前被曝因运动过度无法开嗓，赵传为了演唱会时能保证自己的体力足够，所以加强了自己的体能训练，但是他在锻炼中腹部受伤，所以导致丹田不能施力，从而导致无法唱歌。这一消息一经曝光，很多网友都对赵传的健康状况担心不已，但好在看起来现在已经恢复良好。赵传现在除了准备自己的演唱会以外，还在坚持学习，他对待学习的热爱精神也让很多网友感到自愧不如。未来也祝愿赵传的演唱会可以顺利进行。